最早记录的一台此类机器可以追溯到1782年，这是更大型洗衣机的前身。这些机器让滚筒旋转，并通过蒸汽来加热水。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在许多方面，工业洗衣机它从来就未曾改变过。他们从始至终做的事情就是让衣物在大型滚筒当中相互翻滚嘛。然而，尽管在140年前工业机器的基本原理就已经被完善了，但家用机器却仍然非常的原始。小型化的可能在小型化的电机出现之后才慢慢成为现实。但那已经是20世纪初的事情了。全自动洗衣机则最早出现在1920年代的美国，并直到30年后才真正流行起来。那是谁想出全自动洗衣机这个概念的呢？你一定猜不到啊，因为这两个行业八竿子就打不到一块儿啊。第一台自动洗衣机是由一家主要制造点唱机的美国公司 Seeburg 生产的。虽然乍一看不可思议，但细想一下也相当合理啊，因为任何自动洗衣机的核心部分就是可编程的定时器嘛。